阴茎的这个螺丝，就这个，这是放油的螺丝。这旁边这边这个就是 filter。小的这个螺丝我先给它卸下来。卸 filter 的时候，要先把这个小的螺丝卸下来。专门带了一个这样塑胶的这样一个工具，一个专用的工具。这样呢，把 filter 油淌出来。这是新买的 filter， 这里面就是 filter 的芯儿，它给了一个主工具，还有2个胶垫儿。它现在新的还给一个卸 filter 的这个工具，它专门有一个工具卸这个东西。那这是新款的，我旧的是以前是这样的，是不一样的新。好，这样。放螺丝要小心呐，这螺丝是有垫儿的，不要忘记了。我上次就给忘记了。上好了，螺丝也上 ，filter 也上好了。